多。中间有一个九天的男朋友，他要说我是九天玄女。今天怎么长这样？好奇怪哦！我直接封了。少了，东西低能啊，他妈不会支援啊！我不懂支援是什么。老天啊，我到底什么时候才可以脱单？我真的不想要再撸下去了，求求你告诉我该怎么做好不好？想快点脱单，就要订阅波波带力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多刷几次波波接地去。好，我马上。欢迎收看波波接地去。你是痛恨情人节的母胎单身吗？还是你觉得空窗期已经久到感觉被天地都给抛弃了？我们今天就要来看看网友们单身那么久的原因到底是什么。走吧。哇，你今年几岁？20岁。对，单身多久？20年。问题出在哪？我可能跟女生相处太温了，因为我觉得女生就喜欢那种不按牌理出牌的人。好，假如我们今天就是网友认识，然后你觉得好像可以聊天，你要密我什么？我会等我比较了解东西的现实。我觉得他的观念 OK 啊。自拍呢，他就是啊，我今天的眉毛就是比较弯，要回他一些比较，今天怎么长这样，好奇怪哦。我直接找到他先。找到原因了。很多人都会说我不太好聊，所以你是很容易被据点，蛮长的。好，不然这样吧，我们来练习一下，你跟我聊个天。你好，凯翔。你好，守恩。听说你单身24年，对，你到现在从来没有碰过女生的小手？有啊，是你主动的吗？没有，我就看她手相啊。是看她吗？今年22岁，单身22年。我再冒昧的问一下你的身高。16，我觉得这可能有可能是原因，因为我身边有比较多，比如说160几的男生，他们是真的比较难交到女朋友。我觉得这很现实。那这位就是超现实了。3年多，中间有一个9天的男朋友，但我觉得不算数。他要说我是9天玄女。9天玄女，两个美女洗澡那天。你会喜欢哪一种女生？其实我觉得我很挑诶，本身条件不好，所以导致我现在20年都单身。不用，本身条件没有不好啊。哇，你唱歌好听诶。可爱。笑了，我听你的形容，所以你目前在追千锦是这样吗？可爱，天然呆，常挂着笑容，没错，就是千锦。原来还没放弃千锦。很喜欢那种很废的人，外形喜欢比较可爱的，就我看的看起来很像 gay 的，或者是看起来就很渣的。这个是空气的。看起来是同志的可爱废渣男，欢迎留言。当你准备睡觉时，你有好感对象突然传讯息给你，你会怎么处理？逼吧，很像他的作风哎，是你暧昧对象呢？太晚，我真的会觉得很想睡觉啊。脱单机会也被你睡过去了，直接开始聊天啊，跟好感对象聊天怎么会累？真的，观念很对。太晚，我真的会觉得很想睡觉啊。那我应该不会回明天再，这样明天才可以继续聊啊。我就明天再讲说，哎，我昨天没看到，我睡着了。可以耶，我觉得女生这招可以，其实因为对啊，女生对方还会有点期待。女友跟自己抱怨事情的时候，发现女友也有些不对的地方，会怎么回应？我觉得一开始真的是要先安慰女生，在无理的时候，真的不管跟她讲什么都没用，你只能附和她。如果她是女朋友的话，先安慰之后再理性，就是你的做法是 OK 的。如果是暧昧对象，安慰就好，你不用管她是不是对的，你只要她说什么就说对啊，她真的很奇怪，你可爱你骂。对象如果跟你说10年后如果我们都单身了在一起，你会怎么回应她？应该是 B。就各自奋斗10年，各自的条件会更好，在一起比较有成就感。他没有把这个当做一个玩笑话，他是认真看待。他10年后马上打给那个，10年喽，你现在是不是单身？我们在纽约公证喽。神经病！我有被朋友这样说过，对不对？真的假的？就觉得他可能开玩笑，因为就跟他就是很好的朋友啊。是女生吗？是女生，对吧？啊，确认一下。如果是有好感，应该就说好 B 吧。或错，恭喜答对了！哇，他又答对了，这是我心中的正确答案。不用10年呢、啊，所以你会叫他今天就直接在一起？
对啊，其实我觉得可以，我觉得女生就这样就可以啊。哎，首恩，我要问一下，你不觉得女生说什么都可以吗？女友问你她是不是变胖了，而你发现她确实有变胖，这时候你会怎么回应她？三个都描述的不太好。那你会怎么做？我会跟他说没有啊，我还是很喜欢你之类的。你是考试机器吧？对。好啦，100分了，100分了啦。好想知道你的100分会给怎样的人？你有问你今天他看起来有什么不一样，但是你看不出来，你该怎么回应 ？C 吧。你会怎么猜？假设你觉得我今天有什么不一样？隐形眼镜不一样。真的、欸，意思就是说，你猜我今天哪里不一样？头发抓比较高。其实他说的还蛮对，但是猜又猜，却猜不中女生的心。如果男友追踪很多大奶网红，时不时还会留言，你会怎么处理？我应该就会呛他吧。所以你不会去自己去追踪大屌网红？哎、欸，什么叫大屌网红？那什么东西？哪有大屌网红？到两人交往纪念日，男友似乎忘记没有准备的迹象，该怎么处理？我好像会直接讲下礼拜几要不要出去玩或什么的。干嘛出去玩？出去玩干什么？浪费钱。我就看你的行事历。行事历。对。然后他没事啊，我就是这天我跟我朋友打排位啊，啊不就这样而已啊。然后我再截我的行事历给他看。哦，干，可是我打排位了。如果你跟喜欢的对象或是女友出来吃饭，你餐晚要结账的时候，你会怎么处理账单？带给对方好印象，先男生买单。那如果他掏钱说：“哎，我的份是150块，这样。”那就先拿他的150块，然后收起来，然后再用我自己的钱去付钱。那就是收起来的意思啊。可能之后找机会请他再出来吃饭。那他又付给你了？就跟他说我已经付完。怎么？那为什么第一次没有？第一次不这样？对啊。对。哎、欸，对。感觉他是就是直男，但是直男的优点就是我觉得他们会比较单纯，比较不会有一堆小心机。他单身这么久的原因总结就是4个字：遇人不熟。我觉得他的问题是那个运气机缘，这样机缘不够，我觉得可能要多去认识一下，就是你要多让别人看到你的好。我觉得太客观了，就简单说就自信有点不够。对，外形真的对女生来说不是最重要的因素，是吗？真的不是，真的啊。我的理解就是，她其实有很多她自己的一些小妹妹的港。女生在不知情的情况之下，可能会踩到你这些原则，然后你可能就直接 out。而且其实我觉得，反而问题还不在于女生会不会喜欢上她，她的问题在于她会不会喜欢人家。看完这集，希望大家可以顺利脱单。我觉得男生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今天有兴趣了，我想说，那我跟你一起玩，但是男生不愿意交，首先都是直接飙脏话啦。高中是低能啊，他妈不会支援啊，我不懂支援是什么，请支援收银。